这一集跟大家讲的就是16毫米的拍摄，8毫米胶卷拍摄，铁盒、铝盒，有点像以前我们的饭盒，这个就是胶片。35毫米的拍摄没那么便宜，这是16毫米，这个是16毫米，对，这是16毫米，这是16毫米的胶卷。我跟大家讲过，我有个梦想，就是用胶卷来拍摄数码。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16毫米的胶卷。你慢慢看的话，我的字幕都去到那么多，然后再加上 After Effects， 再加上最后的 VX， 这就是人，这是彩色的胶卷，这是柯达，这个就是16毫米的胶卷。我不知道你看不看得到。看到这个就是16毫米的胶卷，这是16毫米胶卷，但是我没有16毫米的相机，所以当我想有这梦想的时候，我就在做了一些胶卷的搜索。其实今天拍摄胶卷还是有可能的，可能下集跟大家讲你现在数码拍摄能够省多少钱，而胶卷拍摄是数码拍摄的多少倍，给你们在这一集底下留言，然后给你们猜猜看。比如说今天你用 Red 的最顶级的数码相机，跟 Arri 的最顶级的65或者 LXF， 或者是其他，还是跟胶卷35毫米的，不要说70毫米了，35毫米的胶卷拍摄，就看成本省多少，或者是大你们猜大概是多少。就比如说一套电影90分钟，我用数码拍摄，我跟胶卷拍摄成本会相差多少，不包括演员，不包括就是单单是摄影机跟素材，然后成本可以省多少。好，这是什么牌子，这个是德国牌子，这个好像是 CHNEIDR， 这是德国做的，但是这个就是8毫米的胶卷，给大家看一下里面，之前看到可以看到这个里面这洞，8毫米的胶卷，这个是用跑电池，这个就比较便宜，可能现在 eBay 上面好像200多人民币就可以找到，但是它这个是跑 cartridge， 就是跑一个胶卷盒的，它不是跑8毫米胶卷，所以如果你拍摄16毫米或者35毫米的时候，你需要把它放在一个箱子里面，像箱子里面再放进去，但是这个已经你可以分开买。这个盒子装进去，这个已经烂了，这个已经烂了，但是里面可以看到，这个可以看到，这个对焦，啊不是，这个是放进去放出来，这个是对焦，这个是改变焦段，然后当你拍摄的时候，你就按住这个，就这样拍，然后它可以拍摄12帧每秒。18帧每秒跟24帧每秒，这个是没有声音的，应该是没有声音的，这只能拍摄图片。然后当你拍摄的时候，这个就是对焦，这个就是 feet 跟 meter， 它这个已经坏掉了，这个 made in Germany， 这个已经坏掉。然后这个就是调室内室外拍摄太阳，然后室内拍摄，就这两个的相乘。然后这个是什么，好像这个已经坏掉，这个是很旧的，然后它这个是放电池，你看到放4个 AA 电池，但是不要紧，今天给大家看的是另外一个，这个是新龙 60RXL， 这个有声音的，这个可以用耳机，可以用麦克风，这个麦克风当然是不专业的那种，就是卡拉 OK， 以前卡拉 OK 是麦克风，然后这个是放电池的，可以看到我已经放了，这个就放电池，里面放了4节电池，然后重点是这个是可以用的，可以了，这个是可以用的，
然后当你按下这个的时候，它就进行拍摄。然后这个也是可以 zoom in zoom out， 就是你可以看到里面，看到外面，就声音会比较吵一点。然后这个就是对焦，从里面是可以看到这个东西的。有机会给大家看一下，你们应该看不到里面，你们不知道看不看到那个里面。这个对焦，然后这个就检查对焦的情况。然后重点来了，同样的是室外拍摄、室内拍摄，两个不同的。但是以前室内拍摄是需要室内那种灯光的。然后大家看一下这里面，这个就有点像我们的卡带，所以我们卡带当按的时候，它这个就开始转动，可以看到这个就开始转动，然后底下轮子也开始转动，然后上面的这一个可以看到这个闪烁的，可以看到吗？那叶片其实它里面就有叶片这样子转，有叶片就是所谓的快门速度，不知道你看不看得到，在这地方就有它的快门速度，这个就是在后面这样子后期就产生曝光。对，然后这个的胶卷，它这个也是用那个像 cottage 那个叫什么胶卷盒、胶片盒，是不是胶片盒？它转动这样子塞进去，然后那胶片盒上网找了，柯达有卖，好像是柯达40 Kodachrome， 然后它这边就写 ASA， 这边还是用 ASA， 这个胶卷的 ASA 就是要不就是25 140 160，就是白天的时候它就有25跟100，晚上的时候它就有40跟160，所以以前的 ISO， 以前的 ASA 是不是 ASA 好像就是 ISO， 好像转换过来就是今天我们所谓的 ISO 25跟 ISO 100， ISO 40跟 ISO 160，所以最高的 ISO 去到160，所以以前一定要，当然这个不是你如那时候比较出名的16毫米，这个是16毫米，这个是不是没有？这是8毫米，对不起，这是8毫米。刚才你们看那胶卷才是16毫米，那是16毫米胶卷，所以8毫米的胶卷，所以你要拍以前拍摄 film 或者是胶卷胶片的时候，就是有8毫米、16毫米，然后再到35毫米，这 super A、super S 16、super 35就 S 35，今天我们所谓的 S 35就从比这更大一点，然后再到65就是所谓的 IMAX 70打横就是来拍摄，所以这个就是一个胶卷电影机。电影机一个很基本的一个，哇，真的是太爽！你听到这声音，然后上面这个是什么？我不知道，你们知道在底下留言。然后这个就是 Learning Resource Service， 这个就是Synon Direct Sound， 这个有直接声音录制在胶卷里面，然后它还有个。底部可以跟你去开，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查，应该是检查你电池还剩多少电池，我估计。然后 BLC 是什么？这些你们懂的在底下留言。所以这就是 Seekron 的胶卷时代的一个录音机，看的时候，这个就看不到。然后底下就像一个卡带这样子拉上去，录制完之后就去拍摄，就去到后期，这个在转动，这个还是可以用的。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有一期录制这一个给大家用这个拍摄一个视频给大家，但是你看到底下里面的快门的叶片就是这样子，所以数码时代的叶片就不知道数码时代的 shutter speed 或者快门速度它是怎么弄的。数码相机，因为无论你是 ATS 拍摄还是 Blackmagic 还是现代的数码相机， ARRI 还是还有，但是以前的这种相机就是用叶片的。叶片有个好处就是你会看到那个果冻效应，所以数码相机你会看到很多的果冻效应，因为它是一片一片的像素，一条一条小横读取，而这个就是这样子切。所以胶卷，所以今天是2019年，你说为什么还会用拍摄胶卷？其实很多人还
今天还是有很多电影还是拍摄胶卷，最近刚刚上映的几部电影，好莱坞的故事好像好莱坞那个也是用胶卷拍摄的，还有几个这个都是用柯达的胶卷拍摄的，但是成本真的很贵。所以我的梦想是用胶卷拍摄一集数码，我不知道会不会，我当我有当或者这个想法是怎么来的。今天不是讲胶卷，我下一节跟大家讲胶卷。所以这个就是这一集讲的就是 Super 16 Super 8的相机，给大家去看 Super 8的超6，是不是超16，这不是超8，超8的旧款相机，这个是还可以拍摄的，这 Citroen Direct Sound 这个也是超8的相机，所以它的底片是比较小的，就有点像我们今天的，可能就跟我们的相机时代的胶卷是差不多。所以当你拆的时候，这个可能就跟手机拍摄，今天它的像素可能就跟我们手机像素的拍摄差不多，但是 你拍摄完以后，你还要进行后期处理，还要进行扫描，在数码上传，除非你可以，我不知道有没有用 Super 8的放映机，就你拍摄 Super 8以后，它放进一个放映机，用灯光扫的时候，那胶卷可以这样子一直放映，就可以放映的影片。这个就是一个 Super 8的 Synron的声音，这个现在在网上面好像你差不多200块人民币就可以买到，跟买这个不是我买的，这个是我在不是垃圾堆，在很久的一个地方那边找到的，居然还可以用，而且还可以拍摄，但是可惜的是就是没有，它里面已经没有那个胶片就胶带 cartridge 放进去了，然后拍摄完了以后，你还那个还要专门寄去，我找了一下，大概可能只有伦敦有去帮忙去冲洗、去扫描，然后变成 USB， 然后寄给你，那个收费也不贵，也很贵。我大概知道一下，当我看的时候，哇，就是这个东西，你拍摄下来，你拍摄一个十分钟的短片，这个成本。你想跟用手机拍用 ATS 拍的成本哪个会比较高，你们自己猜一下，底下留言，然后下一集我跟大家揭晓。现在发现原来拍摄胶卷，拍摄35毫米胶卷真的是不便宜。好，下一集这个是一个简单的分享，下一集我们再聊胶卷的时代，胶卷的感觉蛮有意思的，这个 Citroen。下次见。